8000块一个月的木工教你拼接4块木板，中间没有任何缝隙，技术一流，值得学习。你看木工是怎么做的，在每一块木板上面找一个中点，之后开始切等腰直角三角形，4块木板全部都切出来，这个边说白了，切出来的这个位置就是等腰直角三角形。每一块木头都这样子来处理，这样子能够确保拼接在一起的时候毫无缝隙。这个技术你觉得值不值8000块一个月呢？现在的技术工人很值钱，特别是技术精湛的技术师傅，直接这样子拼接在一起，需要涂上木工胶水。木工胶水打上了之后，这个位置用小木塞给它拼起来。每2块木板之间都需要这样子来操作，钻孔拼接。你觉得这个方法怎么样呢？毫无缝隙呀，非常漂亮，分享给你。